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六幺维修工。今天来到我们县城的金博园小区，上那个楼上修个水管。现在它出现的问题是太阳能一流管一直长时间滴的水，所以说太阳能的一直给太阳能加水。像这种情况呢，主要原因都是屋里的阀门有关不严的，造成了自动给太阳能加水。走，咱们上楼检查什么原因。现在咱已经来到了客户家中，经过询问客户，并观察他这个地面上的一流口一直在滴水，因为它一共3个阀门，手动阀门已经换了1个了，并且太阳能洗澡的阀门也换完了，混合阀也换的新的。目前只有这2个阀门比较就是说漏水的可能性比较大，因为这2个阀门都大部分都生锈了，在把上，只能先拆开检查是否这2个阀门漏水，因为它漏水的这个迹象不是很大，给太阳能加水听不到上水的声音，只能先把阀门拆开以后咱看，在这个自来水送上以后，把阀门帽的上方拆开，让自来水的从下边来的自来水冲出，看看它会不会出现漏水，这样才能判定这2个阀门是哪个是坏的。咱准备拆这2个阀门，拆这2个阀门呢，唯独它2个的位置离的有点特别的近。想先把这一个旁边这个我现在感觉已经不行的这个阀门想拆开先试一下呢。由于左手边的一个阀门和右手边这个阀门离得特别近，咱得要先把自来水的总水关掉。关掉之后呢，先把这一个好拆的这一个黄颜色板的这一个拆开把它调位置，这样才可以好拆另外那个右手边的一个阀门。把这个阀门的上方管帽拆开，下方的管帽拧紧，再把自来水打开，让自来水的压力供进来，试验阀门在关闭状态下是不是会出现漏水，在阀门的上方检查这个漏水不漏水都可以了。如果漏水，也就是说这个阀门这个里面的这个球已经关闭不严。现在已经上面的全部拆开，下边把自来水已经打开，在打开之后发现这2个阀门都在滴水，也就是说这个球已经都关不严了。由于年数比较多了，本身这个阀门呢使用寿命都不是很长，它属于一个易损件。经过让客户仔细确认这2个阀门需要更换，只能更换了，这2个阀门全部都要换掉。现在2个阀门已经换完，给客户试验一流口还滴水不，现在已经不滴了，阀门接头也不漏水。今天咱这个活呢都算干完了。今天的视频也都拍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